新装的这个排气管似乎跟这车尾更加搭配，刹车盘跟新的刹车片，塔瓦里也都将其安装了上去，卡钳没换，多少感觉差点意思啊。前轮两侧原车都是这种扁而又小的散热器，塔瓦里嫌散热力度不够大，所以专门定制了这么2个，加装了上去。不过原车的没拆，塔瓦里非常好奇，它这引擎盖上面标签画的是啥意思？看着好像是这车子的线路图，蓄电池也被换了个新的，原来的这个顶部和侧面都已有了膨胀的现象，如果继续使用，说不定哪天充电的时候，突然就能给你来个意外惊喜。虽然这辆303000 GT 的总里程数不多，但是咱们可以看到，它这正时皮带的腰带背面有许多小裂缝。另外，克莱斯现在鼓捣的这个皮带有了松动的迹象，塔瓦里准备等会把新的张紧器给它更换上去，应该能解决皮带松动的问题。先把新的车轮跟保险杠安装回去。原本以为塔瓦里不打算换轮毂，没想到他居然也给换了。这车子的大灯是由2个灯件组成的，相比曾经的跳灯设计，这辆303000 GT 换上了定制的前保险杠，大灯也更换成94头灯，往水箱内添加些新的防冻液。咱们来启动看看，在更换排气还有散热器后，车子的运行效果如何？还别说，现在的排气声听着属实要比原先的更带劲些。另外，它这车尾灯不仅漂亮，而且比例协调，真耐看，配有全轮驱动跟4轮转向。就这声浪完全不输跑车呀！塔瓦里在外面跑了几圈，目前车子的运行状况十分良好，没发现有啥隐藏的故障。将车子开回修理车库后，紧接着塔瓦里便给心爱的车子清洗了一遍。很少看塔瓦里洗车，就这比卡特洗的还专业。为了洗这车子，特意还叫了2个好朋友过来帮忙，顺带手还给车身抛了个光。该说不说的，让塔瓦里这么处理一下，简直就是哇哇亮，完全看不出这是一辆有着23年车龄的车子，新车估计都没它这么亮。Oh my gosh, you guys！ 皮带跟张紧器，刚刚克莱斯已经都将其更换了上去。他这发动机舱看着总感觉有些挤得慌，不过呢，这车子的改装潜力非常的大。如果你想增加动力，那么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换一对更大的 13G 涡轮增压器，还有一套450毫升喷油嘴，能输入更多的燃油和更高流量的油泵。条件允许，还可以安装一个电子升压控制器。这些东西可以让这台6缸机输出将近500匹的马力。就塔瓦里现在鼓捣的这个小玩意，真有年代感。